了，房子也是太小了。等我老了之后，我要回内地生活，回内地养老，我要回去住大房子。不需要。你回去干嘛？和我跳广场舞吧。对啊，好久没动了。也是，我们的亲朋好友全部都在那边。我妈回去了，我也要回去。等孩子大了，我们都回去吧。好的。宅宅宅宅宅。不过我是想靠自己亲手打拼，然后赚钱买一套房子，你有没有意见？没意见。我买了一个房子，那我要一个房子。